實驗室人員帶住傳感器，遙控人形機械人撳掣，亦做到控制機械人雙手攞住工具，模擬從事電力作業工序。南方電網近年除咗應用無人機檢測輸電變電設備，減少需要由工人喺戶外高空環境從事具危險性同重複性嘅工作。近年亦都專注將人工智能置入機械人嘅科研工作。目前我們的作業環境、作業設備和作業工具都是按人這一個構型在設計的。如果說研究人形機器人在電力場景應用的話呢，它對這些環境、設備和工具的兼容性要求，這個就降低了，改造成本就會降低。未來的話呢，我們會主要是加強這個具身這一塊的這個研究。就是傳統的這個機器人呢，它大體的原則呢是按照這個一個固定的程序完成一個專業的這個動作。它基本上呢都是在一個結構化的固定場景。那麼我們具身的話呢，是想這個機器人今後可以像我們人一樣，自己琢磨着把事幹好。向人形機械人落指示辨識物品，以至協助重型搬運，都係利用機械人拓展工商業業務嘅應用場景。有製造商預期，人形機械人會率先應用喺工廠，達至智能製造。今年嘅人形機械人交付量會明顯上升。我哋預估未來嘅5到10年咧，會係人形機械人一步一步走進到各個工廠嘅一個好重要嘅快速增長嘅期間。咁隨住人形機械人逐步大規模部署量產喺機械人嘅一個工廠嘅應用呢，咁我哋相信第二步呢會係喺商業嘅應用上面，包括大家睇到喺更加多嘅展廳啦、博物館啦、科學館啦，或者我哋嘅公司嘅前台啦，會應用我哋嘅機械人嘅導覽嘅服務。咁呢個係我哋相信第二個部分係商業嘅應用啦。國家15五規劃綱要提到，要加快高水平科技自立自強，引領發展新質生產力。提到要超常規佈局人工智能、集成電路等新興領域急需學科專業。有院校認為，人工智能係顛覆性科技，不斷演變，而唔同範疇都需要相關知識。教育都要追上發展，已經鼓勵學生使用人工智能。香港電台記者任武峯報導。